怎么了？怎么了？为什么不给我发消息？为什么不联系我？为什么突然不告而别？对不起，阿典。你知道我早上醒来的时候看不到你，我有多着急吗？你知道我今天一天没有联系到你，我有多害怕吗？我怕这是一场梦，我怕我醒来什么都没有了，我怕我失去你。阿典，我不是要惹你生气的，我也不想和你吵架。他已经不管我了，我爸也不管我。我觉得我就是一个没人要的孩子，没有家的。谁说你没有家呀？这里就是你的家。你别离开我。可得对我负责任啊。怎么不愿意啊？傻瓜，只要我的心还在动，我就一定不会辜负于你。昨天你们到什么地步？爱情。